米莱为什么要通过各种方式削减阿根廷的福利和政府支出？我们之前的视频分析了阿根廷经济的故事，简单来说，就是因为以往的政府承诺给选民的高福利，导致政府入不敷出，从而产生了巨额的政府赤字。而政府和人一样也是要支付账单的。那政府为了支付账单有3种方式，要么就是通过增加税收，要么就是通过发行政府债券来借钱，或者让央行印钱来支付账单。但是阿根廷面临的困境是，本身国内的经济就很脆弱了，如果再增加税收，只会更进一步的打击经济活力。而发债这条路，因为之前有过几次债务违约的历史发的债也没有人买，所以借不到钱了。所以阿根廷政府就只剩下最后一条路，那就是让央行印钱。但是这也有问题，因为印钱本身它并没有提升阿根廷的生产力，所以钱变多了，但是阿根廷人民生产的商品的总数量没有增加，最后的结果就是我们看到的超高的通货膨胀率。沿着这个逻辑线，我们来看看几个相关的统计数据。首先是2023年以前的政府赤字占 GDP 比重的数据。我们看到过去25年，其中只有7年的时间有政府盈余，其余18年政府都是入不敷出的状态。而随着过去政府赤字的积累，政府累计的债务占 GDP 比重也有所上升，到2023年已经是 155.4% 了。那国际上通常认为政府债务占 GDP 60%的时候就要警戒了，而阿根廷的情况是这条警戒线的2倍。那刚才提到政府还可以通过发债来借钱，但我们看看国际上对阿根廷的信用评级，2023年之前评级都是非常低的，并且有很多评级的展望都是负面的，所以阿根廷很难通过发债来借钱。2024年的评级上升到了 B， 但是这个评级依然是很低的。所以米莱上任之后，面对2个核心的问题，第一个就是政府的赤字，也可以说是政府的债务问题，另外一个就是高通货膨胀率。而这些问题的核心源头是超过经济承载能力的高福利、高政府支出。这也是米莱上任之后为什么努力通过各种手段削减福利、削减政府支出的原因。单就削减支出这个目标，效果还是非常显著的。我们看阿根廷2024年的政府盈余数据，2024年是阿根廷政府最近10年来首次连续多个月有政府盈余的年份，说明米莱的一系列政策还是达到了他的目标。当然，就像我们之前的视频说的这些政策措施并不是没有副作用。短期来看就是 GDP 下滑、失业率和贫困率的上升。另外，之前发布的视频有朋友评论，米莱的政策都是基于节流，很少有开源的政策，所以效果有限，或者说很容易达到天花板。那关于这个问题，我是这么看的：阿根廷的经济以往更依赖国有企业，依赖管控措施，而市场对资源的配置效率是比较低的，所以米莱很多政策放松了这些领域的限制，能够更多的让市场来进行配置，这本身就是开源的一种方式。并且从历史上来看，经济体系往更市场化的方向改革，本身效果也得到了不同国家的验证，比如中国的改革开放、印度的经济改革以及越南的改革。从目前全球发达国家的经验来看，以市场经济为主体，并且在市场失灵的少部分领域配套政府的引导和监管是效果最好的，这也是目前主流经济学家的共识。最近的视频我们更多都是从阿根廷的一些经济数据出发，来理解阿根廷的过去和现在的变化。那如果后面有机会，我们再结合米莱的具体措施以及实施的影响来进行研究。那最后，我研究阿根廷经济纯粹是出于自己的好奇，因为经济学这类社会科学是不可能做实验的，所以像阿根廷这样发生剧烈的政策变革的情况，是一个观察和研究的绝佳时机。那如果大家感兴趣，我们可以一起的理性讨论。